我这一生一切都不由自己掌控，比如那本该由我护佑一生的帝王，忽然握住了我的手。阿年怎么就不明白朕的心意？臣只知将士该以身奉国，征战沙场。那是他们。朕只想你以身弑君，缠绵枕席。比如那前来诊治的神医，住了一夜便再也不肯离开。爱一个人不是本能，欲望自持，无耻。你呀，明明就是喜欢我，为什么不肯承认？因为我是个没有将来的人。如果一切都无法掌控，至少我能选择一个人承受痛苦和孤独。没有期望，便不会失望。后来却是他以明烛照亮黑夜，剥雪也能寻春，烧灯亦能续昼。就算一切都会脱离掌控，至少在有我的将来，我的一切许你攥于掌心。江入年为大周征战12载，落下一身伤病。少帝以千金之仇寻了我，为他诊治。不可熬夜，要多吃饭，操劳也得有个限度，多与夫人放松放松，看给你憋成什么样了。先生对别的病人也是如此聒噪吗？哎，不一定，看脸，你生得好看，我便忍不住多言两句。留下药方，慢走不送。那1月之后我还来啊。而当我复诊那日，他却是奄奄一息。1月不见病成这样，你要砸我招牌啊！别废话，解毒。哦，特教人约了我夜里前来，又服下美娇银。我知道自己有几分姿色，但将军直说就好，何苦折磨自己？我让你解毒。此药服一次便可撑7日之久，若无解药，唯有……嘿嘿，滚出去！依准人心，我不会不管你。要不找几个女子来，只怕你这身子也撑不过7日。你开价100两，1天。将军府有的是银子，只怕先生不值这个价。将军放心，我包好用的。还不走？7天，整整7天，我可有睡过一个安稳觉。刚用完人就赶人走，将军就是这么卸磨杀驴的？哎，不对，我才不是驴。做内侍的时候没差。哼，我谢谢你的夸奖啊。管家会给你结账，拿了银子赶紧走。行，这就走。榴莲青楼的嫖客都比你常清些。忘了问了，在大周你也算得上是1人之下万人之上，谁敢给你下这种东西？不该问的别打听。我虽在万人之上，却终究还在那1人之下。江家世代护卫大周，但12年前的一场叛乱过后，少帝白鱼登基，护在他身边的只有年仅10岁的我。阿年哥哥，我怕殿下不苦，有我在一日，必护大周国泰民安。可12年后，那本该由我护佑一生的帝王，忽然握住了我的手。阿年怎么就不明白朕的心意？臣只知将士该以身奉国，征战沙场。那是他们。朕只想你以身弑君，缠绵枕席。圣上罪了，臣告退。站住！对了，就是这样。12年前，全天下都背叛了朕，只有你站在朕的身前，为朕抵挡一切，扶朕登基至今。阿年，相伴12载，不信你没有一刻动心。护卫大周是湘家人的宿命，臣无半分私情。朕不信！句句肺腑。好啊，那将军把这个喝了吧。美娇银，皇宫里竟有这种下三滥的东西。喝了它，这是命令。恕难从命。朕为君，你为臣，将军要抗旨不成？现在臣可以走了吗？你情药只做调剂而已，这种东西就想要臣就范，皇上实在看低了臣。早闻神医顾怀最是无情，以为露水情缘之后便可再无关联，可那人却忽然缠上了。将军晚上好啊。
还未到复诊的日子，出去。哎呀，别那么无情嘛！都说一夜夫妻百日恩，咱俩实话，好吧，无处落脚，求收留。100两，这么贵？1天。那用我自己抵债行不行啊？上来。还打算住多久？想多住来着，但你这消费太高，我身体吃不消啊。夜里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们，那毒是他解的。是。可是臣今日军中还有事务要忙，告辞。怎么这么看着我？听闻神医游历四方，从不肯多做逗留，怎么如今在这将军府定居？莫不是动了真心？未尝不可呀，人总是会变的，何况还是对他这样好看的人。那真是可惜呀。江家世代守卫大周，而你云游四方，不喜约束之人，怎会甘愿为了他放弃自由呢？这一点我就从未想过。你只图一时欢愉，只怕最终阿年沉沦，而你是爱人之人，却过了新鲜感。师父，要将骨灰速归。都包起来。好嘞，将军从前也不止天使啊。顾怀喜欢。哎，您收好。奇怪了，您为何对他如此上心？他都如此卖力了，总得给人吃点好的。卖力？什么力啊？我这一生一切都不由自己掌控，但这是第一次，我想将一个人留在身边。顾神医呢？今日午后收了封信便离开了。可说何时回来？没有，听说神医最怕约束，居无定所，总归是不会留在一个地方的。知道。将军，那这些点心……喂狗。也好，我这样连将来都没有的人，凭什么将他留在身边？凭什么做那天长地久的梦？假传消息骗我回来，君长玉，你越发胆大了。我一心为师父解围，求师父饶恕。我与那小将军好得很，何须你来解围？可师父素来厌恶约束，又怎会为了小将军舍弃自由？连你也这么说。我虽不能留下，却可以带他离开。旁人也就罢了，江家人不行。哦，自太祖皇帝起，便将皇室女与江家联姻，以图江家为国效力。江如年自小被教导护卫大周，他的宿命，师父您背不起。唉，罢了。或许那小皇帝说的对，我只图一时欢愉，何苦误了他的前程？师父，这次便饶了你。若有书信来此，不必相告。整整1年，我送去40多封信，始终未得回应。而那复诊之日，期待的人再也不曾出现。属下历经3月自药仙谷归来，那里并无争斗过的痕迹。顾怀呢？药童说神医自1年前回去过一次，便再也不曾现身。您寄去的信都在神医的柜子里，无人查看。知道了。那您的信还送吗？不必了。顾怀，我也不要你。未听闻有使臣前来，圣上何故今日设宴？是一位故人，你也认识的。看来了。为你历尽千劫宿命的心。顾怀，我期待他出现的时候，他未曾现身；而当我放弃的那时，他却带着新人归。小心！也好，计谋高明一些，别被我给看出来。对不起。再有下次，你这双腿也别要了。宫廷夜宴那么多好吃的你不吃，来这里吹冷风啊？我要如何，与先生何干？你是我的病人，我得对你负责。不必，我现在好得很。方才那人是我徒弟，1年前离开是因为药仙谷出了事，我得去救人。不必与我解释。过去回不去了吗？出生在江家，背负护卫大周的使命，由不得我选择。12年前挡在少帝身前撑起破败山河，由不得我选择。多年征战沙场，换来一杯美娇饮，由不得我选择。将来也是一样。我这样的人谈何将来呢？我以为自己足够努力就能留住想要的一切，可最后我连你也留不住。能留住，这次不走了，我发誓。
是我的错。你在胡说什么？我先说过，无力握住的东西一开始就不要伸手。我生于世代护卫大周的武将世家，自记事起，我便在母亲的敦促下修行武学。母亲，我练会了。做得很好，但时间还早，再练2个时辰。可是我很累很累了。你将来是要护卫大周的，若不好好修行，如何撑得起这天下？可我答应了同窗，今日午后。你明明做不了自己的主，江如年，你的宿命就是护卫大周，护卫皇室。这次也是给你个教训，不能做到的事情，不要随便承诺他人。对同窗的失约，都是因为你没有认清自己的能力。母亲，无力掌控的东西，一开始就不要伸手。我无法承诺你什么，更无法掌控你什么，所以到此为止吧。我愿意为你放弃自由，愿意留在你身边。可你也有你想去的将来，我凭什么把你困在我无趣的生活里？你放开！无论推开多少次，我都会像这样执着地走向你。看永夜的尽头，下世人天光，莫怪要添了情话。我帮你引走师傅，让他2人离心1年之久，你依旧没有得到他。凭什么？分明他先认识的是朕。感情又怎会讲什么先来后到？朕绝不放弃。那你可分得清对他究竟是爱还是依赖？你在质疑朕？他自5岁那年护你至今，你只是习惯了事事依赖他。那又如何？这一切我也能为你做到。我为了你什么都愿意去做，甚至帮你追别的男人。白玉，为何就是不能回头看看我？你迟到了，而朕讨厌迟到的人。您独自出宫危险啊！安年不肯见朕，朕唯有如此。若是有了危险，他就一定会来吧。你回去，别跟着。可是皇上，再不走，朕便砍了你。那好吧，还是去找将军吧。好机会，受死吧！安年，朕有危险了，你会来吗？神教杀你，你不会躲开。生得如此好看，可惜是个傻子。安年没来，安年他没来。谁叫你做事了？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哼，长得好看也不能不讲道理吧？我不来你可就死了。倒不如死了的好。朕坐拥天下，却连喜欢的人都留不住。那就换个人喜欢呗。你看看我怎么样？不要！朕只要安年。啊！师傅最近落脚之处的那个将军，好像也叫什么年。我还是你师傅。对啊，怎么了？那你能不能帮朕将他引走？这我求求你了。好吧，我尽力一试。别选天涯为惆怅客。若非命运如此安排，我何尝不希望一开始护着你的人就是我？可你来晚了，朕已经爱上别人了。他心里没有你，又何苦如此作践自己？若感情能由自己掌控，你就何必为我做到如此地步？小皇帝，你还要我怎样？或许江如年死了，一切就都结束了。朕就是这样无情无义。君承玉，你还要帮朕吗？瀚海江如年不难，但师父绝不会放过我。是不是我背弃师门，你便能放下过去？谁知道呢？天亮了，你可以走了。真就是用完就丢啊！爱一个人是本能，而你生来就没有这种能力。你对我的招惹与路边的小猫小狗无异，兴起而留，兴败而走。爱一个人不是本能，欲望才是。无耻！你呀，明明就是喜欢我，为什么不肯承认？因为我是个没有将来的人。如果一切都无法掌控，至少我能选择一个人承受痛苦和孤独，没有期望，便不会失望。哎，这说话呢，你怎么走了？奉将军之命，请您出去。出哪儿啊？离开将军府大门就行。切，走就走。若早收到这些信，哎，算了，那时心里只想着逃离，就算看了，恐怕也觉得麻烦。
您特意命人将信送来，莫不是真的动了心？离开药仙谷的那一年，我去了很多地方，心中却始终记挂着京城。起初以为守一德，念着他的身体，后来才明白，只是恋着他罢了。我其实没有自己想象中那么洒脱，也没那么向往自由。您被赶出来几日了？3日、5日，记不得了。哎，终究是我不对，在他最爱我、最期待我能留下的时候离开。师父，不陪你的小皇帝来我这里做什么？说话还支支吾吾的。您还要在此等多久？大门都没开，我得等到他愿意见我为止。若江如年真的死了，一切就都无法挽回了。还不走？相许3日前就已经出征了。你说什么？他特意从后门离开，叮嘱不许您知道，而且此事危险，我怕。怎么不早说？说好这些信，少一封拿你试问。你背叛我，我想你将来后悔。今后不许再入皇宫，否则杀！周旋几日了？1月有余。真厉害呀！不妨图都送到敌军手里了，还能撑这么久？奴才不懂您为何如此。朕得不到，旁人也休想得到。但如果死的是顾怀，那就更好了。将军，情况不对，咱们撤吧。众将撤退！让属下撤退，自己却留下来送死吗？可惜你忠心耿耿，却被自己的皇帝背叛。江家人真可怜啊！我这一身责任，若是死了，应该也就结束了。受死吧！你怎么来了？别管我怎么来的，你若再不动手，就知道我怎么死的了。我不想活了，怎么你也要陪着死吗？我不陪你死，也不许你死。走我！谁许你伤他？他自己凑上来的。这不是能打吗？少废话，你死了我可不埋。伤心了？谈不上，只是忽然不明白自己这些年的所为有什么意义。江家人世代守护大周，而他身为帝王，却与外敌联合取我性命，那我无数先辈的赴死又有什么意义？人心最是难测，何况帝王呢？那你呢？为什么回来？想见你就来了。你向来无拘无束，但愿意为你作茧自缚。若怀揣着一个破茧成蝶的梦，还是别来招惹我比较好。我就是化茧成蝶，也得和你一起飞，这叫双宿双飞。别谈以后，我没有以后，我在你就有。很多东西都需要及时享受，你总说将来以后，可你不懂，有些东西当下错过了，就别想着将来能弥补，时间过了就不是那个感觉了。你想要什么感觉？我身体还行，我都行。阿年是个矛盾的人，嘴上说着分别的话，身体却在一次次挽留。只是天明之后，他还是那个似无半分感情的护国将军。你伤已经大好，可以走了。非得推开我吗？我不推开的时候，你不也是逃了？我那是神医谷有难，你被迫离开。若真不为逃离，何不留下归期？当时太匆忙，我来回不过3月路途，你一走便是1年，杳无音讯。好吧，其实你生性洒脱，不为感情牵绊，这不是你的错。但你何故给了我希望，又让我绝了希望？对不起，你走。从前也有人千方百计想叫我留下，可那只会让我逃得更快。而分别又重逢的那一刻，我才明白，如果是你，我不会逃。可惜沧海桑田，难寻往日容颜。后来他凯旋回京的那日，我远远跟在队伍后面，人人称道他战无不胜，只有我看到了那瘦削的臂膀之上，是他一辈子也卸不下来的名为责任的山。将军，顾神医跟了一路了，随他吧，夜里关好房门。是。
区区一扇门，也想挡住本神医，你这又是何苦？在你身边，我不苦。强词夺理，说点实际的。你说没有将来，那咱就不谈将来，只谈当下。你想让我出去，还是脱了衣服留下？明日一早，一定让你滚出去。将军错了，此刻不谈明日。顾神医怎么还没走？走了呀，又回来了。这是给我买的，算是吧。我就说阿年是个嘴硬心软的，还记得买我喜欢的点心。这怎么都坏了？1年前的东西也该坏了。1年前放到现在？1年前将军说你喜欢，买了那铺子所有的点心，可后来您已经走了，将军让我拿去喂狗，却偏留了一盒放在这儿。那个时候你别多想，我只是放着提醒自己。什么？再不可对人动心。你有病啊！坏了还吃？你，我自诩洒脱，自诩率性妄为，可直到这一刻我才明白，自认识了你，我再也无法洒脱。你不必心存愧疚，都过去了。过不去，随你。放开我，我再也不会放开了。江如年，从现在起，我就在你身边，一刻也不会离开。你看，你又在说将来，可我这次，我怕我计划好了将来，转眼你又要离开，也怕你决意留在我身边，我却给不了你将来。你给得了，给不了。我不再逃避，你也别再折磨自己，好不好？乖，信我最后一次，求你了。知道自己多余还来，圣上宣诏，要将军即刻入宫。操！臣参见圣上。何来一月有余？你就没什么想问朕的？圣上想要臣询问什么？是朕与敌军联合索你性命，是朕与君长月联手要你2人生了嫌隙，是朕将你的布防图送给了敌方将领。你什么都知道，为什么不问？都知道了，还问什么？相伴13载，你对朕的背叛就没有一丝心痛吗？护卫大周是江家人的宿命，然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。宿命又是宿命！你屡次挡在朕身前，屡次救朕性命，就是为了所谓的宿命吗？说有可能，这宿命我也不想背啊。你说什么？你5岁登基是够可怜的，而扛起一切的我也不过才10岁。你怎么忽然？凭什么？什么？凭什么江家人就要护卫大周？凭什么你身为大周的天子，还能为了一己之私，置天下于不顾，置万民于不顾？凭什么我费尽心血守护的东西，你动动手指就能毁了它？啊！我只想让你看看我，阿年，我不是真的想要你死吗？凭什么我要活得这么苦啊？人世人忘才不敢。此生若能死在你手里，朕无悔。年，你不要朕了吧！我护白家的江山，更护万千子民。白羽，做好你的皇帝。可朕希望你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朕，而不是什么责任啊！皇爷爷用自己的妹妹换你祖父忠心，父皇用姑姑换你父亲忠心，阿年。皇家只剩朕一人，朕将自己给了你，好不好？母亲，她或许曾为爱过我，只是自私的叫我忽悠大周。父亲自迎娶母亲的那一刻起，亦是无力反抗命运。江家的宿命就在我这里终结吧。白羽，我不管你了。江如年，你到底懂不懂？若不能护我一辈子，当初不如叫我死在乱军之中的好。
这也是你想对我说的话吗？什么？若不能相伴终生，一开始就不要出现。知道就好。现在知道也不迟。想好要离开了吗？想好了，下半辈子就赖上你了。可我身在这个牢笼无法逃离，就算不管白羽，也不能不管这。那我就陪着你，你想做什么，我都奉陪到底。将军这些日子身体越来越差，今早还昏过去了呢。知道了。什么叫知道了？您不担心吗？您不是神医吗？病了好，病了他就不必这么累了。休要胡言乱语。若有一日你不能征战了，我便带你离开这个牢笼。江家人死也要死在战场上。再撑下去，你得死在这儿。闭上你的乌鸦嘴。将军怎么了？上书告诉你们的皇帝，江汝年病入肌里，药石无灵，随神医顾怀即刻离京。怎么，看看他死没死透？朕不是那个意思。小子，你也该长大了，这是你白家的天下，他还有江家已经付出了太多，你难道非要看着他们绝后不成？对不起。这话就别说了，不爱听。阿年，真的对不起。凭什么全世界的人都只能等着你来保护？阿年，我带你走。愿岁月也不忍将我们离分。我自以为是带他脱离苦海，而他醒来的第一件事却是将我们共同的家砸了个稀烂。哎呦，祖宗，这些东西不要钱的呀！谁许你自作主张带我离开的？谁许你这么做的？你都快死了，对自己好一点可以吗？那我的责任怎么办？大周的子民怎么办？放松一点，你没那么重要。这个世界离了谁都照样过。你离开大周1个多月了，他不也没有灭亡吗？你在质疑我存在的意义吗？我是说，你的存在还能有更多的意义。白羽总要有一颗责任心，才能当得起帝王。那是白家的天下，不是你的责任。可父亲说过，江家人总是要……他们逼你上神坛，你得想法子下来。怎么还给自己添了这么多责任？好吧，寿命将近也好，离开京城也好，这就对了。我给你煮了药，趁热。你走吧。你还是人吗？我既知命不久矣，就更不能耽误了你。为什么？既然没有将来，我何必要你为我牵肠挂肚，再与我死后痛彻心扉？或许从一开始就不该招惹你。好吧，你其实不会死。你说什么？那些绝症之状是我下了药。顾怀，你当真要回去？江家人唯有战死，否则……你别跟我说那些废话，我不想听。但我接下来的话你听清楚了。现在你去京城，我往那边走。如果在我回头看不到你之前，你追上来，我从此终身陪你，寸步不离。如果回头看不到你，我保证你这辈子再也不会见到我。你何苦逼我？我说到做到，现在开始。顾怀，公子还走吗？走。小将军，你总说一切不由你掌控，可事实上，每一次选择的机会都握在你自己手中，最后你还是没有选择我。你不是往那个方向走了吗？这里的路是通的。我的规则可不是这么玩的。我没有回头，也没有放弃你。顾怀，我真的挺喜欢你，寸步不离，你可说到做到。哎，听说了吗？南部大军压境，大周就要亡国了。完了。你是不是又要走了？你会跟我一起走吗？那是你的宿命，不是我的宿命。不对，那是你强加给自己的宿命。其实你也可以不必理会的。我可以不为了白家，却不能不管百姓的死活。那若我说有人会摆平这一切，你还走吗？谁？君长玉。怎么累成这样？身上已经几夜不眠不休了。知道了。
朕怎么又睡着了？圣上上午后死，说把自己累死了，可就真的要亡国了？朕不会亡国。2年走的时候，朕哭了好几宿，后来才觉得自己的天下凭什么让他来承担？朕总要自己长大，自己撑起这天下。不急于一时，睡一会儿吧，我陪你。朕不知道你说的哪个陪。你都累成什么样了，我还是有点人性的。阿年走了，你师父也走了，你为什么还不走？你说你讨厌迟到的人，的确，在你最需要的时候，我未能与你相识。可是小皇帝，我用一生的守约，能否弥补那一次的缺席？敌军递上降书的那日，举国欢庆，我亦与顾怀一起重回故地。他竟真的做到了。我早就说了，别什么事都自己扛，那是属于他的责任。14年了，我终于觉得可以畅快呼吸了。被那座本不属于你的山压了多年，好在有生之年，也将它分给了别人。留在我身边，只是因为可怜我吗？怎么这么想？感觉我不会因为可怜去喜欢一个人，我是在爱上你之后，才会去在意你的脆弱，你的痛苦，才想要为你分担。说的你好像很伟大，我一点也不伟大，仅仅是爱你罢了。还以为圣上是个乳臭未干的小儿，没想到如今也能独当一面了。是啊，白羽，你长大了。这里风大，回去吧。我想在这里看看这来之不易的国泰民安。圣上聪慧又善用能人，大周自当国泰民安。这是在夸自己吗？算是吧，我操劳几个月了，圣上就没有什么奖赏吗？喂，不带耍赖的。我好像看到阿年了。师傅，早说过了，你我师徒缘尽，不必再见。师傅，我知道错了，但当日我没有办法。你虽为了那小皇帝机关算尽，但我也感谢你告诉我阿年出征的事情，感谢你让我没有真的失去他。但除此之外，你蓄意离间，还有你本就计划好对他的伤害，我此生绝不会原谅。师傅，好好守着你的小皇，今后药仙谷再无君常遇。明日启程，近些年都不会回来了，可有何心事未了？明早陪我去给爹娘上炷香，就再无牵挂。好，我陪你。我在想，他们或许从来都没有爱过我。母亲有自己的心上人，却为笼络人心，不得已与父亲联姻生子，所以他才会恨身为父亲孩子的我，才会逼我在心智尚未成熟之时背负这一切。而父亲只想延续江家的荣耀、权力，逼着我长大，逼着我担负起大周的责任。在遇到你之前，我从来都不是我。你怎么了？心疼，我去给你找大夫。哎，我是心疼你，太疼了，这里难受。无聊，他们总逼着你长大独当一面，但在我面前，你只需要做个无忧无虑的小孩。我已经长大了，但他们欠你的童年，我补给你。所以甘愿你离我远去，爱上你在心里。喜欢吗？都给你。这么多，你是打算金屋藏娇吗？你算哪门子的娇？我很好满足的，不需要这些。我知道，但就是心存愧疚。我曾那样伤你，又逼你做了许多不情愿的事情，害得你离开药仙谷。除了这些，我不知该怎么补偿你。爱一个人便不会计较得失。我不恨你对我做的一切，只恨自己来得太晚，没能在5岁那年护着你。常玉，我在。可惜我知道的太晚，若非如此，也不会害死他。放心吧，在师父身边，他好得很呢。顾怀，你又在搞什么？我记得刚认识的时候，你说自己没有将来，所以呢？你说你的人生只有责任和未知死亡，就像白天总会过去，寒冬亦会吞噬一切，你也总有一日战死沙场。可我想告诉你，剥雪也能寻春，烧灯亦能续昼。一场假死脱身，我也能为你创造一个将来。同样无法掌控的将来就不必说了，
珍惜当下就好。或许吧，但就算一切都会脱离掌控，至少在有我的将来，我的一切需你攥于掌心。唉，我很感动，但是顾怀，现在你不应该热泪盈眶吗？我很想配合，但像你这样铺张浪费，真的很难有将来。江入年，不这么扫兴，你能死吗？